他是全国十大优秀教师，他班上的55名学生37人考上清华北大，10人考入耶鲁剑桥。他让打架大王成为纪律委员，也把高中都没考上的女儿送入北大。面对学生，他有什么不为人知的故事？我上高中之前吧，应该是一个绝对的差生。考前一席话，高考提高20分，他的秘诀究竟是什么？能把您谈的这个话、这个秘诀、这点招数传授给我们吗？这个我可以毫不保留。全国数学特级教师王金湛做客读书，与您分享英才是怎样造就的。电视机前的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我的一本课外书。今天要和我们一起来分享课外书的是一位有魔力的人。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手中拿的这本书就是他写的。作为一个普通的中学老师，他写的这本书一出版的第一年就连续印刷了22次，现在已经是我拿到是第2版了。他创造的奇迹啊，不仅是这一点。他是一个怎样的人呢？我们先看大屏幕。王金湛被称为中国最牛教师，他把打架大王变成留美学生，把倒数第一的学生送入北大，也把高中都没考上的女儿送进北大。作为人大附中高中12班的班主任，全班55名学生中的10人考进剑桥、牛津、耶鲁等世界名校，37人考进清华和北大，25人次夺冠于全国各类竞赛项目，成就了一段高分高能的传奇。他也因此被誉为高考战神。有请全国10大优秀教师王金湛老师。大家好。王老师你好。你好。你好。在这儿啊，我先还得要问您一个问题，因为说到是99年的时候，您班上是56个孩子，最后是多少个孩子进了清华北大？是55个学生。55个学生。最后37个考上北大清华。嗯。还有10个学生是，英国的剑桥、牛津、嗯、美国的耶鲁、嗯、杜克等，啊，世界一流名校。掌声里又对您的尊敬，好吧，我们请坐。王老师，您是数学老师，你知道数学很差，这一直是我的一个心里的一个痛，我就觉得我比别人差了很多。那您又是一个那么好的数学老师，所以我想请您跟我说一说，数学有意思吗？他数学不仅有意思哈，第一吧，数学其实很好学。数学好学？第二，数学很美。它确实很美，当然这个数学之美吧，嗯，就美在它的这个跌宕起伏，啊，美在它的让你痛不欲生的时候哈，突然茅塞顿开。您说的对，美在跌宕起伏，就像我有时候考30分，有时候考60分，跌宕起伏。我可以举一个例子哈，嗯，我这有一根绳子哈，这个。我不是玩魔术啊，这一根绳子你看我对折一次，是这2条了啊，再对折一次，4条是吧？嗯，现在很简单，我把它中间啊剪开，嗯，请问有几段？大家可以，大家说，大家说。有几段？6段，有人说6段，8段。8段啊。8段，4段。4段、6段、8段，这个答案都有。还有人壮着胆说30段。究竟是多少？揭秘吧。一共5段。你可以，怎么会验证呢？验证一下。1段，2段，3段，4段，嗯，
段，确实是五段。这是魔术吗？这个？实际上很简单。再给我一个稍微长一点啊，那就这一段。大家注意哈，我要这么直的脚，剪成一个剪刀，就插成一个分点的话，是不是变成两段？对。一条线段哈，插成一个分点变成两段。我要剪成两剪的话，是不是变成三段？对。就插成两个分点的话，是不是变成三段了？嗯。再剪一剪，插上四个分点变成五段。对。那么你注意，我折这一段的时候，这两条线了吧？对。再折一段四条线，我一个剪刀剪下来，是不是就等于在这个一个线段上插上了四个分点？嗯。所以答案不就五段吗？这个我再折一次的话，那么大家就知道，我再折一次是不是已经是八条线了？对。所以我一个剪刀剪下来那几段？九段。我现在觉得有点意思了。数学讲究方法，就在这儿。嗯，我当时小时候要是遇见您是我的数学老师，我可能数学成绩会比现在好一些。所以现在我可能会有点兴趣啊。现在遗憾的是我没早遇见你啊。谢谢，这是我的遗憾。但是呢，有很多人有幸没有我这样的遗憾，就是说他们遇到了王金湛老师，成为了王金湛老师的学生。这本书里面呢就讲了好多他和学生之间的故事，就是英才是怎样造就的。我读完这本书之后有一个发现，王老师，我发现您特别能忽悠您的学生。用忽悠这个用词吧，欠妥啊。欠妥了，真忽悠。就里面说，我觉得有一个学生就被您忽悠了，有个学生叫丁浩。对，有这个学生。他成功的把一个完全没有组织纪律的这么一个学生给忽悠成了纪律委员。您说说您怎么忽悠丁浩的？我03年之后接了一个班，结果这个第一天是搞军训。嗯。我们坐着那个大巴车准备往部队走，可是我这个班呢，就有一个学生姗姗来迟。过了一会儿满头大汗地上来了，上来以后我一看，我的天，体重接近200斤，个子接近2米啊，那个规模很大呀。结果这个前面两个座，我坐在一个座上，中间还空着一个座，一看我说那你这就坐我旁边吧。结果他一坐下去我没地坐了，在路上我就跟他聊，我说你这个，我看你规模这么大哈，是不是挺有力气的？他老师，我在初中这3年是打遍全校无敌手。他老师，我跟你掰手，就伸出胳膊哈，那我一看那个胳膊，那比我那腿还粗。我说不行，掰不过你。他说让你左手，我说左手也掰不过你，不给你掰。他说给你一根指头，你可以想象一下，这第一次见这个班主任老师啊，我给你一根指头，这基本上算是挑衅行为是吧？我当时就在琢磨，我说你这个小子，你还不知道我的厉害了哈。那么军营几天下来，你看我怎么收拾你？但是我想的事吧，不是说下去找孩子的缺点，然后置于死地，让他永世不得翻身。我不是这样的哈。我想到我要收拾这个学生，是我得找他的优点，脑子里边就在考虑，最后考虑出三条来。还找到了三条。找到三条。嗯。第一条哈，我说你这个身强力壮，五大三粗，我说你一个人顶三个人。那个部队军训期间有一个集体项目叫拔河比赛，我说相同情况下咱们班就比别的班多了两个人。我说你能不能保证在拔河比赛中咱们班得第一啊？
他说老师没问题。我说好，你现在敢保证哈，我现在就任命你为巴赫队的队长。他说老师你等着，我肯定给你拿个冠军过来。你看这个性格哈，也非常的那种仗义。我说第二点吧，这个在这个部队军训啊，他那个活动量比较大，那个小孩子会出很多很多的汗，那个身体会严重虚弱的。一般的那个小个头的，那几天下来基本上都要虚脱的。我说我看你这个规模，没啥问题。我说估计折磨这个七八天呀、不会有问题的。这样我说你能不能把全班同学打水的任务承担下来？他说行。他得打多少瓶水啊？用水桶上那个锅炉房去打，因为那个部队的军训啊，他是在大操场里边，没有水的，所以学生喝水只能提着水桶或者挑着水桶到部队的锅炉房里边，那很远的，搁着运动场啊。您真会给他找活儿。我说第三吧，我说那你既然打遍全校无敌手，我说你到了我们这个班哈，你得保护好我们全班同学的人身安全。他说老师你放心，我只要在这个班，人家只要知道和我一个班的同学，都不敢来了，肯定没人敢欺负他啊！你放心。我说那你首先得保证吧，你别欺负同学，是吧？你到时候人家班别的班不敢进来了，啊，你把门一关，挨个挨着欺负，那对我们班这不是灭顶之灾吗？是吧？结果到了部队啊，第一个项目就是。第一个集体项目就是拔河比赛，那你想在他的带领下，全班同学一路高歌猛进，最后杀进了决赛。在决赛的现场，就见那小子嗷一声喊，就是对天的，真是对天一声吼哈，把脚往地下一蹬，你一想对方也都跑过来了。我说同学们，我们得到了这个年级组建以来的第一个团体冠军。我说头功是谁呀、啊？他就在喊丁浩，丁浩的，就那么喊他的名字。我就看那个丁浩哈，坐在人堆里边笑眯眯的哈，就是那种人面桃花的那种感觉。我就在琢磨，这小子恐怕这一辈子也没享受到这样的荣耀。你想想，全班同学把他当英雄一样，是吧？呼喊他的名字。也就是说丁浩渐渐的就被您收拾好了。我记得哈，军训这七天，当时我们每天都搞一个集体项目，那当时搞了七个集体项目，我们这个班大概拿了六个团体第一名，基本上都跟这个小子有关，与他也有很重要的关系哈。这样的一次转变哈，我觉得对丁浩对我这个班都是一次非常有意义的转变。这个班主任厉害，这班主任比较狡猾的。因为现在我们是这班主任自己在这儿自吹自擂嘛，对不对？我们为了证实这件事情，很辛苦的到处找，就把这个丁浩啊给找出来了。是吗？掌声有请丁浩。王老师笔下的打架大王现身读书节目。我为了证实这件事情，很辛苦的到处找，就把这个丁浩啊给找出来了。掌声有请丁浩。王金湛老师将作何反应？刚在台下就已经听了，忍不住了。忍不住了，有什么话想说？我们要给你提供一个伸冤的平台。王老师的教育理念引发了学生怎样的人生选择？我以前上学就觉得学习不好就不行。但是在他这班里不存在这问题。王老师受学生的欢迎究竟源于什么？读这个陶行知的这个文集啊，我最后琢磨出一句话，就教育的最高境界，就教育出让老师感到敬仰的学生。读书与您继续分享全国数学特级教师王金湛的阅读故事。证实这件事情，很辛苦的到处找，
就把这个丁浩啊给找出来了。是吗？掌声有请丁浩。你好。啊，你看这个这个规模可以吧？我刚在台下就已经听了，忍不住了。忍不住了，有什么话想说？我们要给你提供一个深渊的平台。其实我说实话，老师，当年你用这些招儿，我心里很清楚是什么意思。只不过呢，我觉得这一般老师也做不到，想不到这些。我说您能想到这些，我已经很知足了。哎，谢谢。因为那个，所以道心还是很深的啊。还有一个就是，我记得当年特别清楚一件事儿，就是那时候我们都打篮球嘛。嗯。完了，我当时跟王老师请过一天假。嗯。我就很大胆的说：“我说老师，今天我不想上课。我说你留着我，我也上不下去。”他说：“为什么呀？”我说：“你怎么这么说话？就很诧异嘛。”嗯。然后我说：“我说今天我想出去看个球赛。”那一年是有一个什么耐克高中篮球总决赛，然后乔丹从美国来了，然后我就弄了那么几张票。你是篮球迷？哎，对对对，我打不到篮球迷，打篮球打得也非常漂亮。哇，嗯，请假的时候老师怎么说？请假老师说去吧，我没说什么。这老师真好。所以我说我上这么年学，现在我也工作好几年了，完了我就觉得这个对我这个人生一路还影响的比较大的几个老师，我觉得王老师是第一位的。因为他怎么说呢，给了我很多空间，然后也给了我很多一个思路吧。我以前上学就觉得学习不好就不行，现在在他这班里不存在这问题。最后丁浩考上了这个武汉大学法律系，已经毕业了，现在自己在创业。哎，我想一个人不一定非要走文化课这条路才一定能走得更高更远啊。他既然那么喜欢篮球，而且他又爱好，而且他有这个强项，我说你去看一看，或许找到人生一个更高的目标，那去呗。他也高高兴兴，但是回来以后，你想我给他这样一个机会回来，他不会，他心情舒畅，学起来他会效率更高。但是你强要求他，就把他必须给我在这待着。你想他那个内心的东西哈，是教育，他是心与心的交流和沟通，不是你靠用制度来要求的。你怎么说话的时候全是那个就是经典的话语？教育是心与心的沟通。不能靠这个啊。是我的体会。你的体会真是，好老师。当个好老师不容易啊，真是不容易。确实这么多年过去了，我对王老师是充满了感激之情，但是我用我说句不太尊重的话，我有时候心想这老小子这不定忙什么呢。王老师太忙了，真的。我也借着今天这个机会吧，在这儿感谢王老师对我当年的这个我这算什么拨乱反正，王老师。哎呦，我从来没听到，我从来没听到这小子说过这样的话哈。那今天怎么人模人样的了？事实上，今天来到我们现场的除了丁浩之外呢，还有王老师的另外的学生，在哪里？举手让我看看。我没看见。还没看见哈？请问尊姓大名？我叫肖盾。肖盾，您是哪一届的？王老师的哪一届的学生？99年入人大附中高中的。哦。您后来是读了哪个学校啊？现在在做什么？我实际上后来去这个国外留学了，在剑桥和这个麻省理工学院上的学，然后。啊。说说你心目中的王金湛老师，讲讲那个时候你们相处的时候，你印象最深的事儿。我对老师最大的印象，可能还是他特别尊重我们的个性吧。嗯。我实际上不怎么听话，记忆力不好。老师从来没选我当过班干部。啊，这个小队长都没当上。啊，人家丁浩还混上一纪律委员。对，丁浩是纪律委员，是至少是个中层领导了。啊。不，我那是年级的。那已经还。那是高管。高管。后来上高中的时候呢，啊，王老师就提出一个观点，就说与其是像其他班一样老师指定班干部，不如我们学生竞选。于是呢，我们班就组织了第一次学生竞选。那我当然是因为跟同学打成一片嘛。
啊，所以人缘还不错。于是我就成了我们班第一个民选的这个班长。后来我就跟王老师提出来，我说想成立这个班级议会。啊，班级议会呢有权力弹劾班长，啊，但是更重要的是他有权力能弹劾班主任。啊，稍等片刻，稍等片刻。他提出这种要求之后，作为班主任您怎么想啊？我第一哈，我真的非常的惊喜，因为我觉得现在中国的这种教育模式哈，让那个有个性、有张扬的学生有点太少了，而且他们往往在老师面前不能张扬自己的个性，我觉得这是教育的一种悲哀。所以我的学生能守着我的面，告诉我们这个议会规则可以弹劾班主任，我觉得这种挑战的精神是中国的中学生最缺少的，但我的学生具备了这种精神，所以我感到我真的非常的惊喜。我说就这条好。说句小短来哈，他是高二就到了英国，就20多万留学生中评选了7个人，从中选一个金奖，他是唯一的金奖获得者。哇！所以，因为这件事呢，他住的那个宿舍，住在剑桥那个牛顿住过的那个房间。哇！你看那个牛顿住的那个房间，就是由他来住着。你看他叫肖顿，那叫牛顿。最后一个问题，肖顿，评价一下老王。我觉得老王是最好的老师，最棒的朋友，最真心的兄弟。好，谢谢，谢谢丁浩。王老师是个好老师啊，这个有一个细节是可以证明的。据说呢，他有很惊人的这个记忆力，就他教过的学生，他基本都记得名字。我们今天现场想考他一下，王老师，对不起哦，没有提前没跟您说这事儿，但是想考一下你。我们剧组呢找到了一张他以前的学生的合影，咱们一起来看一下。哟，这个。哎呦，你们很用心的哈。这是。怎么又看？这我一看。什么时候的学生？您还有印象吗？这是我在山东沂水一中期间。沂水一中。他们是86年入学，高中啊，86年。86年入学高中，然后89年高中毕业的那一届，我当班主任的，3班的学生。你还叫不叫得出来其中一些学生的名字？那这我叫的名字，基本都能叫出来。啊，我一看那一个叫王桂清，那一个叫贾宝玉。贾宝玉。贾宝玉，那个张元勋，那个黄学东，啊，还有这个前面那是林霞，那一个叫段晓敏，那一个杨桂红，等，反正是这一看我都能叫出来的。您看，您刚才把这些名字叫出来，您叫到了其中一个名字，叫张元勋是吗？第四位。对，那里边那个张元勋当年是这个班的团支部书记。啊、哦我们今天把他也请来了。是吧？掌声欢迎张元勋。你好。老师，很优秀。来，请坐。元勋有多优秀？王老师给介绍一下。这个从他身上能看出，这个一个人终生学习啊的这样的一种轨迹哈，他可能不一定能知道我心中怎么想。我说我很优秀啊，你能记得我就是说考试考的最差的一次考了多少名吗？我记不着了。我们班有大概有60多个人吧，我考了第40名。我觉得有那么严重吗？反正是也不知怎么回事，那次就考得特别差，这个非常差。但是呢，就是说王老师跟我谈话，因为他怎么谈？他让我介绍一下我的学习经验。我其实当时觉得有点受宠若惊啊，一个考到班里靠后的这个人还能去介绍自己的学习方法。但是我还是介绍了，当时也是磕磕巴巴的，给大家分享了一些东西吧。
他在想方设法的，就是让我觉得有自信。我觉得这是非常难能可贵的。我说说张艺轩哈，那个说说他为什么从他身上就体现了一个，他会给很多他的同龄人有一些有益启发。他当年本科呢是考到了天津大学，后来毕业以后呢就工作了。第二年呢，他考到了北京大学，就读研究生。北京大学博士毕业以后呢，他又到了美国去读博士后。记得有一次过年春节，他在美国给我拜年，我就问他，我说你这个在美国怎么样？哎呦，他说反正天天做学问，个人问题也解决不了，这就是你想在美国那个孤家寡人是吧？不是，我是这样，你干脆回来得了，美国那个地方比中国差大了是吧？结果我把他的材料推荐到中国科学院，中国科学院就把看了他这个材料，就非常的认可，作为千人计划引进到了中国科学院。环境学院竞选院长，大家经过投票，他当选了。那他的个人问题解决没有呢？哎呦，他这半年收获可大了。这个中科院给了他房子，然后他自己讨了媳妇，然后又当了院长。所以我就说这个人，这个终身学习啊，他的重要性。所以张艺轩他这一路走过来，就一边工作但一边不停的学习，一边学习还一边工作，所以最终是有点大器晚成吧。哎，我就感觉一个学生哈，要是撞上一好老师，他得多幸运啊！这个老师不仅要管读书的时候，毕了业以后还要管讨媳妇儿，管工作。结婚的时候，你还怎么着？我还是去当的那个嘉宾呢，还得南方代表啊，南方作为南方代表。你说当老师都当成南方代表了，真是好老师。非常感谢，也谢谢任勋，谢谢您今天能够来，谢谢。好。对那学生颇有手腕的王金湛老师，竟然也曾是个问题少年。我还真欺负过一个女同学，那就休克了，在桌上。成绩落后的她，又遭遇了哪些冷眼和质疑？结果我那个班主任啊，他觉得挺奇怪的。哎，他说这个王金湛怎么这么会抄的哈？为尊严而战，哪些书给了他强大的精神力量？我经常就以这两首诗来告诉学生，同样的一个事物，当你用不同的心态看待它的时候，它就产生截然不同的结果。读书与您继续分享全国数学特级教师王金湛的阅读故事。我读完您的书有一个特别强烈的感觉，就是觉得您把很多的精力放在了差生的身上。您是不是您原来是一个差生还是一个好生？我上高中之前吧，应该是一个绝对的差生啊。为什么这么说？我是16岁上的大学，16岁之前我基本上是在文革期间度过了我的学生生涯。那个时候又没有考学这个概念，那时候也上大学是凭推荐，所以也不用考试，一旦不把学习当回事了，就在班里瞎折腾，欺负就是搞一些恶作剧。欺负女同学？我还真欺负过一个女同学。我们在农村上学，中午上那个山上捉了那个蝎子，那个大活蝎子那么老长哈，我把那个后面那个肚子给它掐掉的，因为那个要伤人的，把它掐掉就没事。我就把那女同学的书啊悄悄地拿过来，然后把那个书解开，把那个蝎子就夹在那篇课文那儿。那篇课文那儿一上课，老师一喊啊，这个班长一喊起立，我就把那个书啊悄悄地抱到他后边，又做回事做惯了，这些动作很熟练的。
你想这个女同学把手一翻开，一个活灵活现的大蝎子在那个地方扎下五爪，一声尖叫，那就休克了在桌上。哇，您太讨厌了那时候。所以，哇，这坏，真是个坏学生啊、嗯。那语文老师一讲就是我干的，于是那节语文课就成了我的批斗课。哎，就感觉哎心里特舒服，哎，这节课又被老师批了一段。那个时候有点变态到什么程度，就是哪一天不挨老师的批评，就觉得不舒服。哎，怎么今天怎么了？怎么不批评我了？变成个虐待被虐狂了。是啊、嗯，所以当时心里就变态到这个程度。嗯。所以到了这个1978年，嗯，这不国家恢复高考制度嘛。嗯。当时我们班主任动员前五名的同学呢，嗯，提前考大学，结果那前五名的同学得到班主任的鼓励以后啊，那个奔走相告，喜气洋洋。嗯，您不是在前五名之列？我当时在我们班是50名之后，我们班一共53个同学，所以这个那五个同学这种喜气洋洋的表情，就感动了我，受刺激了。对啊，我受刺激了，我良心发现，我是不是也得去参加高考的？我就去找那个班主任，哆哆嗦嗦的哈，那进老师办公室，我说老师，我今年能不能也参加高考？你说我那个老师抬起眼，突然看了，就像那种鄙视的眼神哈，分明在告诉你，就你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哈，就你汪精湛这个水平，你还想考大学？我心情非常沉重地离开老师的办公室，我就暗暗地做了一个决定，就继续过我的放荡的生活。但是呢，他一件事哈、啊，他改变了我，就是我这个班主任给那个我们班前五名的同学有一次开动员会，就告诉他们时间已经越来越少，要争分夺秒。你动员完就动员呗哈，哎，动员完以后又把我想考大学这个事儿啊，当成笑话一样给其他同学讲。那个，哎，王金丹今年也想考大学，啊，让我给交给毙了。那我那五个同学当然觉得很窝囊，因为那个时候考大学，不是谁想考就考的，它是一种好像优秀学生的专利啊。哦。就像我等差生，也想考大学。那不是对优秀学生侮辱吗？所以那天我天，那五个人排着队啊，来到我跟前，就当着全班同学的面说：“王金丹，我听说你也想考大学。”我说：“没有没有，我像得了幻视一样，都不敢承认了。”哎，我说：“没有没有。”结果这同学说：“王金丹，我告诉你，就你这个水平也能考上大学的话，那大学生都得打扫厕所了。”哎呦，那些话说的都挺难听的。你说全班同学都看着我，说不管怎么说，咱当时也是个小老爷们儿，是吧？我就当时感觉那个时候哈，我要真不能奋起反击的话，我估计我这一辈子永远没法挺起脊梁骨做人。所以我有种从没有过的激情哈，在心中生战斗的欲望。对呀，气冲脑门。我抓他啪一下子一拍哈，指着那五个人的鼻子就骂上了，因为我本身是骂人的专业户哈。终于找到了用武之地，但骂完就骂完呗，骂完之后我就又说了句过头的话，我说本来我已经放弃高考这个念头了，但是就凭你们这五个人的啊这样对我的态度，我今年非考个大学让你们看一看，还说不上谁能考得上，咱们走着瞧。我老天，守着全班同学说出这样的大话，我都有点后悔。但是大话说出口了，但得学习啊，这才开始学，这一看基本上啥都不懂，但是你都说了大话了，你开始学吧。我就从初中的课程开始看，越看啊越投入。那您的成绩后来就蹭蹭的往上涨是吗？期中考试呢，这个
我一次考了我们班的第一名。结果我那个班主任啊，他觉得挺奇怪的，哎，他说这个王金战怎么这么会抄呢哈？你说他把别人抄成了第二，他把自己抄成了第一，这个班主任觉得很不可思议的，所以就上班里去了解，王金战到底抄的谁的？是在了解的过程中，才从那个我同学那儿了解到，我包括在菜窖里边，因为那个农村中学没有电灯啊，于是我这个有我这个班主任啊，也被感动了，当着全体同学的面向我道歉。当时是什么心情啊？当时老师跟你道歉？当时我第一，我对那个老师，我现在给我那个对我那个老师啊，特别的感激。我想有如果没有当时那个老师那一段侮辱，我真的我走不到今天。我也特别感激我那五个同学，因为没有那五个同学当年的那种刺激哈，对啊，我真的我走不到今天。所以我当时的感觉，第一非常感动，感动于这个老师能在那么多学生面前向我道歉，第二呢，我的体会是什么叫尊严，靠自己打拼出来赢得的别人的那份敬重，那才叫尊严。所以别人施舍给你的，那不叫尊严，那叫同情，那叫可怜。靠打拼出来赢得的尊严才是真正的尊严。也就是说您从一个差生一跃成为好学生，而且就考上了大学。我这段经历确实对我当老师哈，有很好的帮助。我呢又喜欢文学，于是我呢在课余时间也大量的阅读一些文学书籍。但我读书啊不是那种走马观花，我读书读得很慢，我能研究他每一句话，研究他每一首诗啊写得如何如何，有时候在我的教学中就能得到应用哈。比方说，举个例子跟我们说。比方说哈，毛泽东的诗中有一首《咏梅》，但陆游的诗中也有一首《咏梅》。因为毛泽东的《咏梅》是说：“风雨送春归，飞雪迎春到。”先是一个铺垫哈，为梅花的蓬勃而出啊多一个铺垫。疑是悬崖百丈冰，犹有花枝俏。在那个万丈冰川上，一剪寒梅，迎霜怒放。那你想那种震撼心灵的。这一次把梅花的那种高风亮节哈，那种傲爽傲骨，那种傲骨给它烘托出来。那更可贵的是，俏也不争春，只把春来报，就是我梅花的料峭江寒，不是为了炫耀我多么艳丽，而是为了呼唤一个万紫千红春天的到来。你看这一句话把那个梅花的美好的品格给他烘托出了。最后一句话，待到山花烂漫时，他在丛中笑。但在陆游的笔下同样是梅花，意外断桥边，寂寞开无主，是在一个小镇子的外边，一座桥还一座断桥的旁边，是吧，一朵梅花孤苦伶仃的开放。疑是黄昏独自愁，更着风和雨。黄昏来了，风雨交加，摧残蹂躏着那朵孤零零的梅花，是吧，让路人感到伤悲。最后零落成泥，碾作尘，只有香如故。所以那种梅花那种感觉哈，孤苦伶仃，那个孤寒无助的感觉，在陆游的笔下写成这样。所以我经常就以这两首诗来告诉学生，同样的一个事物，当你用不同的心态看待它的时候，它就产生截然不同的结果。但我们人生好多事情没法选择的，比如说我们没法选择家长，你不能说看着哪天这个老妈不像样，我把她换了她，你能换吗？你没法选择老师，你没法选择社会制度，你也没有办法选择不高考。对，但是你唯一可以选择的只有一条，那就是心态。所以要选择一种积极向上的心态，我觉得这是人生成功的一个很重要的基础。
是全国十大优秀教师，自己的女儿却连高中都没考上。您说您把学生一个个送进大学，自己的女儿高中都没考上，那真是这个爸爸当的不合格。祝女儿考上北大，家长应该怎样当？说老妈，今天几时几个？我肯定能够拿下，我想绝对没问题。哎，那有问题也不能说有问题了，是吧？陶田一计划，高考提高20分，他的秘诀究竟是什么？能把您谈的这个话、这个秘诀、这点招数传授给我们吗？这个我可以毫不保留。读书与您继续分享全国数学特级教师王金湛的阅读故事。碰上一个好老师，我觉得是一个学生的幸运，但是这个几率呢，就是说并不是说那么的高，每个人都能碰得到，但是每个人都有父母啊，都有家长。对，您是好老师，但您是好家长吗？前期吧不合格，后期我是好家长。前期不合格是什么意思？这孩子很小的时候，具体是说上高中之前，我基本上不管孩子，有点忙于工作也好，也有点逃脱责任吧。你女儿当时据说是考高中都没考上是吗？对，没考上，确实学的一般。您说您把学生一个个送进大学，自己的女儿高中都没考上，那真是这个爸爸当的不合格。所以从她上高中之后，我决定，我一定在我孩子成长的这一个关键阶段，我一定做到我应该做的。一方面，你得允许他考试的过程中，他要有波动的。但是现在很多家长就这方面施加的压力很大，就是考一次得提高一次，下一次就要退步了，这就觉得如临大敌，就塌了天一样。哎呦，你怎么退了呢？他退是正常的，所以我觉得这是第一点，就把孩子真的当人。第二点呢，高三的学生，孩子本身啊，他学习压力已经很大了，他任务也很重，他已经很焦虑了。现在看球的比踢球的还累啊，是吧？孩子高考的家长更着急，他着急又不知道该咋办，就天天逼着孩子，就说学学学。你这种情况下，孩子基本上都会受负面影响。这个王老师说的是，他说确实是有一些招数，包括就是我就看您这书哈，就《因材是怎样练就的》，里面谈到了一点，就是说通常在学生高考前，你会找他们谈次话。对。然后往往这样一次谈话就能让他们提高多少分？您都谈的是什么？您能把您谈的这个话、这个秘诀、这点招数传授给我们吗？这个我可以毫不保留啊。高考之前，我跟一个学生谈一次话，一般怎么谈啊？高考数学150分，你现在能得多少分？现在实际水平得多少分？他说现在得100分。好了，100分，你的目标是多少？先定目标，那我120分。好了，就这120分，从哪儿得的？注定会做的，放了；注定不会做的，放了。只对这个，这12个字嘛，高考必考，看似会做，但是经常出错，所以我就会跟学生从高考数学那120多个知识点，一步一步地往下排查，哪个点上，他高考会考到什么难度？你在这个问题上有没有问题？他没问题，过了。哪个点上，你会有没有什么问题？他有问题，啊，哪一方面的问题？然后给他划定重点啊，给他告诉他一些方法。哎，对，强攻就中攻这个地方。就我那个女儿就这样。2006年高考之前，数学是高中3年从来没超过120分，还有一周高考了，就还有一周了。那我得帮帮她。我说你说高考数学那几个题目，就留个大题。高考就考留个大题嘛，前面一个选择一个填空，后边就考留个大题，我一个个分析，你说哪个有问题吧？他最后那个题有问题，我说最后那个题那是难题，那不是一般人做的。
我说咱是正常人，还有一周了，那个题放了行不行？他行，我说不来看那个题了啊。我说还有哪个题？他说还有解析几何。那好了，解析几何我帮你。于是高考之前我就给他猜了六个解析几何的题目。我说你把这六个解析几何题目做完，必须保证得满分，一遍不行两遍，两遍不行三遍，但必须保证得满分，做完了解析几何就过关了。结果我儿子最后呢那一天啊，把我提供的那六个解析几何题目就攻下来了，一突破了以后啊，这个顿时感觉神清气爽，说老妈今天还解析几何，我肯定能够拿下，我说绝对没问题。哎，那有问题也不能说有问题了，是吧？结果高考的时候，他那种居高临下的心态，气势如虹，叫艺高人胆大，胆大艺更高，是吧？那一看解析几何那个题，十多分钟搞定了，一看还有十多分钟，来到了最后一个题，最后那个题啊，它再难。高考有一句话叫不会也能得三分，得三分是很容易的，我就告诉了他怎么得三分的技巧。但是今天这个节目我不能展开讲啊。结果我看我这个意图去得那三分的时候呢，一不小心把最后那个题也干掉了，所以高考数学呢147分。哇，事实上您在我们今天这个聊天的过程中，我们一个是分享您写的这本书，同时在聊的过程中您提到了好几本您自己平时读的书。我想知道的是，像陶行知的、苏赫姆林斯基的，他们这些教育理念对您的这个教学教育产生的影响吗？影响非常大。苏赫姆林斯基和这个陶行知，他们30年如一日的前行一个农村中学，认真研究每一个个案，然后呢经过反思升华为一种理论哈，最后他们留下的那么多的一些名言警句啊，确实对我是非常震撼的。我可以说出一些了哈、就是苏霍姆林斯基他的教育贯穿始终的就是一个爱的教育，所以没有爱，把老师当成一种职业，甚至当成一种就业的手段，这个老师将来没法走得更高更远。包括这个陶行知先生，他我看完他的文集，我得出一个结论，就是教育的最高境界就教育出让老师感到敬仰的学生。当老师全面超过你的时候，当学生全面超越老师的时候、当学生全面超越老师的时候，我以为这才是我的成功。所以我经常跟我的朋友讲，我这一辈子哈，我这30年就干了一件事，就帮着别人成功。因为当老师的，无论什么样的学生来了，我就得怎么琢磨这个孩子，这个学生，他走哪条路才能成功？我就老是琢磨，没有优点嘛，我带着放大镜去找他的优点，总是得让他潜能激发出来。所以您刚才讲到了，您把学生的成功作为自己的成功，而学生心里又会怎么来想他们的老师呢？我们刚才现场已经认识了好多您的学生，但是也有很多学生啊，他们远在世界各地，来不到现场，所以他们就纷纷的用自己的不同的方式要跟老王说一声 hello。 我们来看一下。王老师您好，我是高晨阳，不知道您是不是还记得我？我知道，知道。我是高二上半学期才转到咱们五班，我到现在都还记得，当您在看到课本上一道非常精彩的数学题的时候，那种惊喜的表情，然后就跟我们说：“此题只应天上有，人间哪有几回闻。”我记得当时全班都笑了，我也觉得真的是非常的好玩。祝福您一切顺利，谢谢您。好、哦，谢谢谢谢。好像在美国是吧？王老师好，我是杨妮一，这么长时间不见了，你看我有什么变化吗？
嗯，上学的时候王老师经常找我谈话，因为我学习成绩变了，浮动特别大。但是每次找我谈话之前呢，王老师都不先说学习，先跟我聊一聊生活上的事儿。我觉得这就跟王老师讲数学一样，他不先讲数学，每次先讲讲毛主席的诗词之类的。王老师呢是一个特别有人格魅力的人，所以谢谢你王老师，我们都很想你。王老师你好，我是夏季，我现在正在安哥拉工作，没办法去节目现场看您，非常想您，也非常想念咱们的三班，希望您一切都好，保重身体，等我回国的时候一定去看望您。老王，我们爱您。好，谢谢。我觉得一个老师，一个好的老师真的可以影响一个学生的一生，就像一本书，一本好的书也可以影响一个人的一生。所以今天跟老王聊了这个天之后，我觉得他的故事以及他跟我们分享的那些书，相信对我们每一个人都会有启发。所以在这里让我们一起用掌声来感谢他的分享，再次感谢您老王。好，谢谢您，谢谢。您听说过世界图书界的选美大赛吗？每年上千本图书争夺14个最美奖项，中国的图书选手连续10年夺得11项大奖。世界上最美的书长什么样？他们依靠什么登上全球选美的竞技场？一流的图书造型师竟然全部中国制造，蜚声世界的印制团队独家解密图画秘籍，